圣教微上圣，天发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旗连宗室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栓一马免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守神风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受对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花显神风，扯起造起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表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无妨敕令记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唱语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会看，王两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资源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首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。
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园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绽开不及土，天下神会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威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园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旗连宗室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伤一马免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守神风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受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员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花显神风。扯起造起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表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唱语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十念一遍神通大，十念两遍得超生。十念三遍神会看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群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
阿弥陀佛，十叩首，一叩再叩三